奇怪的咳嗽让王先生深感痛苦，也倍感无奈。到了2004年，他的咳嗽已经变得难以忍受。这嗓子里边、气道里边不是，就跟有几块那个塑料布那个破帘子在那挂着，你这个一呼吸里边哗哗啦啦、哗哗啦啦乱响，晚上睡觉也响。王先生非常清楚，这样的变化意味着已经不是单纯的咳，还有了喘，那种连咳带喘的难受劲儿就甭提了。这个脑子憋得轰轰叫，这个嘴唇呢能憋得发紫，要憋过去那个劲儿，没办法生活，就是已经到这种地步。你动一动，随便一动，就容易什么从1楼爬到6楼的3、4回，你知道，爬楼都不行。反复治疗，反复这个咳嗽反复发作，造成这个时间比较长的这个不能痊愈，不能改善，那他就发展成哮喘了，这是有的。日复一日的咳嗽，把王先生折磨得白天不能活动，晚上无法入睡。你好像很瞌睡，往那一躺，刚睡不了几分钟，就能把你憋醒闷的，就跟憋醒了，然后没有办法，这喘，就这么喘，然后喘完也就只好坐起来，你躺不到那儿。从2004年6月到9月，那4个月的咳喘，让王先生对这个伴随了自己多年的老毛病的忍耐到了尽头。咳得厉害的时候，睡又睡不成，脑子轰轰叫，浑身没有劲儿。呀，我这还不是一头从这栽下去了，这里也一了百了，都有那种念头，你看看。王先生的状态已经无法再正常给学生们上课了，他不得不离开了他站了30多年的讲台，住进了医院。投入了一个病友，愣是被憋死过去。你看，我就净看着脸上憋得黑紫黑紫的，没事了。大夫又给他做人工呼吸，又弄这又那一些，又用那个嘣嘣搁那电击，又那抢救了半天，抢救过来了，后来还是憋死走了。